以赛亚书八章十节，任凭你们同谋，终归无有；任凭你们言定，终不成立。因为神与我们同在。神的儿女是多么的安全，我们可以勇敢地向一切敌人挑战说，任凭你们同谋，进行你们的诡计，说邪恶狡诈的言语，你们的计谋必完全失败。你们将发现，你们所面对的乃是不能攻破的城堡，以马内利。以马内利就是神与我们同在的意思。亲爱的神的儿女啊，凭着信心，紧靠着以马内利这个名称，全能、全智、无可限量的神与我们同在。他的一句话就可以捆绑魔鬼。靠着他的名，你可以凭着信心勇往直前；靠着他的名，你可以承担最艰难的工作；靠着他的名，你可以独自站立得稳；靠着他的名，你将得胜，因为以马内利就是神与我们同在。以赛亚书八章十节，任凭你们同谋，终归无有；任凭你们言定，终不成立。因为神与我们同在。